日兰野城日志，1629年到1662年。日记简介：荷兰人捌伫1624年到1662年统治台湾长达38年。迄当时，荷兰联合东印度公司为着要确实掌握殖民地，要求各国分据点逐日记载殖民地大细项代志。经过巴达维亚、巴达伊亚就是今仔日印尼jakarta 卡达，转送转去荷兰。即寡记录以荷兰文所写成，其中甲台湾相关的珍贵的史料，就是今仔日咱所讲的日兰加城日记。荷兰伫台最初4个冬是日记的草创期间，书写尚未正做定制。一直到1629年才开始正做例行公事，所以荷文本的日兰加城日记就对1629年开始编起，一直到1662年。日志的内容详是记载荷兰人对台湾的管理以及迄当阵各地的情势，将士航运管贸易活动的状况等等，其中也会当看见真侪关系到原住民的记载。即份对荷兰伫台初期到打败西班牙人，一直到最后郑成功登台，荷兰退出台湾的这个连续性的记录，为是研究荷治时期台湾重要史料。中国历史。荷兰伫台时期，1624年到1662年，伫台湾设有上悬的行政长官，负责处理台湾行政事务。历任台湾长官名单如下：13个第一个，1624年到1625年，Martinus Sonck。1625年到1627年，Gerard Fredrickson de With。1627年到1629年，Peter Nuits。1629年到1636年，Hans Putmans。1636年到1640年，John van der Burg。1641年到1643年Paulus Troudenius。1643到1644年Maximilien Lemaître。1644到1646年Francois Caron。1646年到1650年Pieter Antonius Overtrater。1650年到1653年Nicolas Verburg。1653年到1656年Cornelis Caesar。1656年到1662年Frederick Coyet。1661年来台，因为战事甲天候等等的因素未到任Herman Klenk van Odes。而书写日记作为东印度公司报告的附加文件，一直爱到1629年 Hans Putmans 被任命为第4任台湾长官，才开始被要求正做例行工作。收录范围：日兰写日记原本是左营和丁人整理编辑荷兰联合东印度公司档案中甲台湾相关的记录。伫1986年到
2000年间陆续出版河文本4大册。为着移除珍贵史料的应用，台南市政府邀请江树生等人进行翻译计划，并且伫2000年到2011年中间出版中译本。这部日记得于上网开放利用，特别爱感谢本部日记出版单位、台南市政府文化局甲译著者江树生的授权。截至目前为止，本书已经将《日兰遮城日记》的全文以及注解内容完成所谓家己工作，并且收录伫本知识库。日记年代开始伫1629年，结束伫1662年，共计5474篇，约207万字，欢迎各界多加利用。本部日记主要系以日记纸本出版品进行加值运用。收录日本知识库时，原则上是以出版品的内容校订，然为便利电脑数位化作业甲提升使用者资料库检索甲浏览服务，有所精修，编辑范围愈细。日兰遮城日记根据河文本全文翻译，河文本全称如下。我无学过荷兰文吼，所以我拄则是学白念啦吼。第二，本文甲注释中有后壁安怎讲？决，第一个字是决吼。第二个字是河，决河。本文甲注释中有决河者为河文本原有的决河，有即种角啊，即个决河是译者加入的解说。出版品《日兰遮城日记》第4册1655到1662年，用即个粗的即种决河，表示是译者加入的解说。收录伫本知识库的时阵，为着利便日记内容计算的标准化，一直调整为即种角的决河。注释的号码后面的决河圆的即种决河内底数字是原本荷兰文本原字的号码，无决河的是译者所注记。人名、地名等等专有名词，原则上保留原有的写法。17世纪荷兰人根据听闻、拼音、书写，因此同一个人名、地名等等名词，常常有无同的拼写法。
拼音，拼音好了，读做拼音。拼写法，其中以为五国学界通晓的人名甲地名，伫第一遍出现的是中文之外佮附记原文的写法，以后就基本上只写中文名称，例如李开基、江彬、李开基、Chrysic、江彬、托塞勒克、德劳纽斯、Drodenius、Putmans、马刀，excuse me，马刀等等。热兰遮省日志第3世1648到1655年，针对五国学界通晓的人名甲地名，即直接写中文名称，无附记档案原有的写法。全名原则上拢保留原有的拼音写法，并且伫全名后面加上一个号字，以便识别。例如新港号、打狗号、东 Birch 号、Demand 号等等，均为全名。如有不常见的文字，原则上伫个译文后面用括弧保留原文。无法度翻译的专有名词或者是毋知何处的地名，均保留档案原有的写法，留待以后研究。日志中有插入其他物件及情况，据此情况会伫所插入物件的首尾各加一个四角记号，作为识别。日志呢，伫插入的物件中，有时搁再插入其他物件。伫即种情形之下，搁再插入的物件的首尾各加2个四角记号作为识别。出版品本文中有即种记号者，即是原档现页的所在。现页的所在，记号的 FO 或者是 FOL， 就是 folio， 代表原档的页尾。原档一般就一页有2面，第一面有页尾，第二面无页尾。学界通常伫页尾后面加上一个拼音字 R， 或是无特别加拼音字，表示正面的页尾。伫页尾后面加上一个拼音字 V， 表示反面的页尾。中文本也如此沿用，另请参阅第一册 A 卷1929年注译。而针对原档页尾收录入本知识库时，紧紧会以号缀来表示，以示区别。第10，针对号文本编者另外补充的资料。日志中插入的文件、资讯或者是书信等等，出版品会将文字以解斜体、漂开体、加上网底等等，加上网底等等的格式区别。收录伫本知识库，一律以斜体字表示。第11，日志中五有看字，即是下字甲看字的记录。看字。日志中五有看字的记录，收录伫本知识库时，所有内容以伫最后一天为准。例如，1633年6月
11、12、13日为跨日的记录，内容直至最后一天。日兰遮城日记6月13。日志第4册到1662年2月9日结束。即天 ，VOC 的人员撤离日兰遮城堡，正式结束荷兰人伫台湾的占据。但是当时巴达维亚当局编辑档案的人，甲荷兰人撤离城堡伫挺后船只出航期间的一寡来往书信、指令、备忘录等等物件，也按照日记的前后收编伫日志之后。即寡物件中文本以附录的形式编号置伫日志之后，用以方便引述。咱先进来看即个浏览日记，日志编号 A， 伫中国沿海处理事务的日志摘录。伫台湾办公室所写的日志摘录。伫中国沿海所写的日志摘录。伫台湾商馆所写的日志摘录。C 是1631年。伫台湾商馆所写的日志摘录。D 伫台湾商馆所写的日志摘录。摘录。顾姓名，顾名，顾。摘录，安尼对。好，咱直接来看日志。先看即个范例。好，先看第一册部分哈。范例第一册部分，1629年到1641年。本书根据何文本《日兰遮城日志》第一册全文翻译，何文本全称如下。本文甲注释中有括弧者为何文本原有的括弧，有即种角的括弧是译者加入的，即种圆的是本来就有的吼。注释后面号码后面。即种括号内底数字是荷兰原本就有的数字。译文中有即种括号是译者所加注。人名、地名原则上保留原有的写法。17世纪荷兰人根据听闻拼音书写，同一人名、地名常有不同的拼写法。普克据以探讨当时人名甲地名语音，其中以为五国学界通晓的人名地名，伫第一遍出现的时，附其原有的写法，以后就干那写中文名称，无搁附其原有的写法。比如讲，一竿
田之良，李开基、江滨老乡、特拉纽斯、普特曼斯、Formosa、台湾新港、赤坎满岛、厦门、金门、历史、巴达伊亚、马尼拉等等，全名原则上也均保留原有的写法。只有一寡用通晓的地名为全名，译做中文所有全名后面均加一个号字，以为识别。例如新港号、打狗号、东 Birch 号、Diamond 号等等，均为全名。第六，有无法翻译的专有名词以及毋知伫何处的地名，均保留原有的写法，留待以后研究。第七，伫本文中有车体字者，系何文本的编者所补入的资料。第八，本文中有即种记号的是原档的翻译处，其后的 folio 页数，原档一般都有一页有两面，第一面有页尾，第二面无页尾。学界上习惯以第一页页尾加一个拼音字 V 表示第二面的页尾，例如 for 389 V， 前者就是第389页的第一面，后者389页第二面。好。好，安尼咱来看，开始来看咱野生日记吼。对1629年开始。咱知影荷兰人来到台湾是1624年吼，所以这是第5年啊。4、5、6、7、8、9，第6年吼。1629年10月1号。1629年10月1号，中国沿海处理事务的日志摘录。1629年10月1号到1630年2月22号 ，VOC 1101第389页到400页。VOC 1101是荷兰海的国家总档案馆，荷兰联合东印度公司档案编号第1701号。389到400页是该档案的页尾。VOC 是荷兰联合东印度公司的简写。该档案馆乃用于标示该东印度公司的档案。页尾后面有 V， 就为该页的第二面。例如400V 就是400页的第二面。4就是 folio， 是一页凹做两面的页尾标号。注释一律省掉这页尾标号。伫台湾办公室所写的日志摘录：1630年2月23到9月29日。VOC 1101 438页到446页。第389页，1629年10月1号。那艘快艇哦，迄只快艇是啥物意思呢？当时荷兰人航来亚洲的船主要有 skip、jacked 甲 frigate 3种船，本日记分别翻译做大船、快艇甲便底船，所以快艇就是 jacked。迄只快艇 Sloten 号对
北方拄达此地，该船伫7月开动快艇东 Birch 号、蝶门号以及公司的用客船xử理此地。大来消息甲上述快艇蝶门号大来相共，别无其他消息。过来，10月4号，10月4号，快艇东 Birch 号对北方来停泊伫港岛前面。伫同月5日入港。10月4日以后，我都写5日。伊为着要进行通商交易，北纬32度，沿中国海岸漂航，但无收获。顶个月13日，正漂航伫众岛岛屿之间一时，遭遇强风，因此猜想，甲伊斗阵自台湾出航的迄只用客船，可能已经伫上述岛屿搁浅。台语要安怎讲？搁浅是上落，或者是靠船靠着沙滩靠哦，所以迄只用客船可能伊伫上述岛屿靠上落遇难了。来，搁看一工，10月6号。10月6号，快艇斯鲁顿号航离此地前往中国沿海，要去围头湾 （Erasmus Bay）。Erasmus Bay 伫福建沿海安海甲金门岛中间的围头湾，有时指金门岛南边的廖落湾。围头湾伫遮吼。即家位叫围头湾吼。廖落湾是伫倒位？廖落湾是南边还是北边？哦，围头湾伫遮啦吼。要去围头湾，听候对日本来的船只，甲因讲台湾的情形，并且防止一只船连续对日本来的船只陷入伫整个中国沿海。
骚扰海盗抢，而且佫有一个重要目的，就是要送下带一封要互金门孔孟的信件，两个代表，即吉列王巴瓦斯甲波罗特劳纽斯。金门是福建的武官。巴瓦斯是1627年坐即只Rotterdam 号Head Weapon Rotterdam 号当商务员出航。1629年下舰搭滇缅号来台湾。1631年台湾晋升为上席商务员以及议会议员。1643接安东下163之5，任台湾法庭庭长。1636年5月任法务议会秘书。1634年12月死伫台湾。这是巴瓦斯的资料哈。另外一位是特劳纽斯。特劳纽斯是1628到1630年伫台湾任商务员，当时参与中国沿海甲偏澳事务。1633年以上席商务员前往广南，但是也活跃伫中国沿海、偏澳甲台湾。1635年再度来台湾就任。1640年任台湾长官，因为过失甲轻慢，伫1643年被调回巴达伊亚。1643 7月死伫巴达伊亚。伊结婚2遍。1633年甲 Elizabeth de Mr 结婚。1641年甲 John van der Burg 的寡妇 Adriana Kina 结婚。这两个代表去请教一官，就是狄志良。一官狄志良1604到1661年生伫福建南安。少年时前往澳门，受洗称作 Nicholas， 以后为李旦工作。李旦又搁称作颜书济，日记呢称作中国卡比顿。按李旦甲颜书济为同一人自说上大可证。伊伫日本平和岛站居住，伫遐生下伊的后生郑成功，就是国姓爷。以后就甲荷兰联合东印度公司合作，但是真紧家己就去做海盗。1628年望中国官方赦免，伊就担任去海防指挥官。第30年代，伊的势力剧增，对福建全省的对外贸易深有影响力，并且获得专利。伫咧内战期间，伊原来选择明朝迄一边，但是伫1649年，应该是1646年伊家己去归降伫北京的毛泽东政府。1661年伫北京被处死。有啥物好办法会当对金门获得自由贸易？详情请参阅发送信件的第几页。原档就本来是空8。好，读到这，所以我要来读白话字的小说《鼠仔来必学会》所以我伫即只甲停起来。